Hello， 各位观众朋友们，大早上好，我的频道你永远看不腻。我现在人在高速公路上面，为什么这个时间会在高速公路？我给各位看一下现在的时间，现在时间是半夜的3点钟，好不好？为什么这个时候我在高速公路上呢？因为皇帝我心血来潮啊，突然很想喝牛肉汤。我就是一个这么疯狂、这么敢做的人。皇帝我准备出发台南吃牛肉汤，然后会跟我的2个朋友陈天斌跟 Rain， 他们刚好也在彰化，刚来我家。那我就心血来潮说走吃牛肉汤，所以他们就会跟我一起到台南去吃牛肉汤这样子。这趟旅程呢，说走就走。我希望借由我的影片让大家体悟到一件事：人生很短啊，不要在那边等待，想做什么就去做，不要给自己留遗憾。各位最近有看新闻吗？最近那个什么大 S 因为流感死亡。我跟各位讲，你不要觉得说你可能不会出事啊，你会很平安活到很老。我跟你讲，意外都是这样，就很突然来的。大 S 也不知道自己会就是得了流感，然后就突然走掉。很多意外都是在你不经意、你不想要、没办法抉择的情况下发生的。所以各位，这种说走就走的旅行，我是比较推荐大家去做的。想出国，存钱到就去出国，想干嘛就去。像我妹妹现在就在菲律宾游学，她去那边学英文。我就觉得我妹妹很棒，她很努力的享受人生。每个人啊，就是不要太过于压抑自己。像我呢，就是平常工作都工作很久，很少出去玩。我也开始在学习怎么玩。人家是学习怎么工作，我是要学习怎么玩。因为皇帝有这个工作狂嘛。明天的话，应该预计会去什么青菜乐园，或者是哪里去拍摄。各位有想法也可以在底下留言告诉我，想看我拍什么企划都可以。正常来说，我应该是要骑重机，然后去台南吃牛肉汤，感觉比较热血。但是呢，我的重机可能真的是回不来了。到时候各位可以翻一下我频道的影片，可能就会发现我的重机的部分为什么会回不来。对，各位自己去找答案。我现在就开车啦，开车比较没有挑战性，但是我开车我也想拍一些企划，比如说24小时睡在车上啊，说24小时开车环岛之类等等的，都可以把你们丰富的脑袋想的企划留言在底下留言区，我觉得可行，有时间我就去做，好不好？原谅我没办法一直看镜头，因为我在开车啊。对了，我们要先到西螺休息站加油啊！如果没有先加油的话，等下就没油了。现在油剩1咪咪，该开到一半就掉在那个国道上面。我们先出发西螺休息站。Let's go！ OK， 那我们已经到了西螺休息站，再不加油的话，我真的会掉在高速公路上面。他先准备下车，或者说开车真的很硬啊。虽然说我是临时起意，然后刚好 Rain 跟天兵也在台中，所以我们是一起下南部，然后一起去吃牛肉汤。然后我跟各位讲 ，Rain 刚开车很可怕，那乱玩，然后打左转方向灯，然后去右转吓到。女生开车，各位真的要小心一点。希望你可以把这个技术学好再上路。我刚刚真的被 Rain 的操作给吓到，差一点点我就要去见我阿祖。开玩笑，乱讲话。好，各位来加油的，然后顺便来买鸡腿。我跟你讲，去休息站休息一定要吃鸡腿，炸鸡腿，就感觉开车都不会那么劳累。垃圾食物就是有这种魔力，然后再买一罐 Fit， 因为有点小感冒。然后这2个，我只能说Rain刚开车很3宝，希望等一下旅程一路平安。出发加油站，然后直接继续上路。好，各位，我们已经到加油站了。但这个加油站不是中油的，是台塑石油，所以我应该不会加太多。我比较有那种习惯，就是加中油的部分，98、300，加个300块就好，有加到就好了，意思。说实在话，我也不知道为什么台南的牛肉汤这么有名，就是只要讲到牛肉汤，就会想到台南。台南的美食超多，我很多朋友就是从彰化可能搬去台南，然后去那边读书啊，或者去那边工作，之后就不想回彰化了。彰化什么都没有，没有那种特别好吃的食物之类的。你喜欢吃东西的人，一定要去台南走一趟，你就会发现说，我操，原来这世界上还有这么多的美食。油也加了300，应该是够了啦。够我们到台南了，好不好？就不要加太多，那剩下的就听天由命。Let's go！ 没看到帅哥是不是？总算下台南了，我的天呐！这个右转过去就到我们今天的目的地，好像叫什么美鲜牛肉汤哦，感觉都没有很好吃，但是天兵他们说想吃，所以各位记住这个车牌好不好？是天兵的车牌。如果在路上看到他，麻烦往他车上踹2脚，让他知道什么叫做台湾人的正义，因为他平常呢太爱露腹肌了，我只能说真的是没有很好看。各位看他的车，记得给他踹2脚。右转弯走，美鲜牛肉汤在哪里？怎么还要左转呢？到了吗？怎么灯都是暗的啊？靠北没开，不可能吧？只要下去跟他们理论一下。就啊，没开，我还跟着这个3宝开车开这么久。我们刚刚是不是一直这样？对啊，在干嘛？我在瞧那个，不知道他刚刚一直吃金币耶，你知道吃金币是什么意思吗？因为我在瞧那个号召镜，那我不会调啊。哦，阿水要吃什么？等下美鲜到底在哪里啊？永乐，美鲜在这里啊。哦，没开。吃永乐。永乐，走啊。那还有好，走，不要这样，很饿。你要看一下你男朋友，炸了。
好，各位，因为刚刚那个什么美鲜牛肉汤没有开，所以我们现在赶快转移阵地。要是我他妈开了1-2个小时来这里，为了吃牛肉汤，我没有吃到，我会压起来，你知道吗？然后呢，就是准备出发找第2间，应该会有啦，因为台南毕竟呢是个美食之都啊。如果说连台南都吃不到牛肉汤的话，那我只能说应该没有地方吃得到了，好不好？希望我们的任小姐、任公主开车可以小心一点。刚刚在国道上，就像我们刚聊的一样，她一直在吃金币，然后我跟在她后面，我觉得我的心脏扑通扑通的狂跳。一瞬间烦恼烦，对不起，有时候就是压力太大。下一间牛肉汤，出发。OK， 那为什么我昨天没有吃到牛肉汤？因为都没有开啊。为什么没有调查好才要去吃？上面都写有开啊。你说台南牛肉汤都在骗人。Google 地图。昨天真的是找6-7家都没有吃到，然后我们现在就来拍产品的照片，这样。你要不要看一下？我找你的。我跟你讲，各位看完就必须要买了哈。这一张好了。会被 ban 掉吗？哦哇，不是你不要偷看，但我在你心中的形象会泯灭。然后现在换天明要拍照，我们刚刚已经拍完了。然后说等一下晚上去什么青菜乐园，你们要去哪一间啊？现在是都没有再去仁武店了，为什么都要去那个倔强店，不去仁武店？因为那边比较近啊。哦，是吗？对啊。没有，我不管，我等一下就是叫卢哥过来，我小弟啊。你说小卢哦？哇，他等一下会过来，然后参与你的影片啊，你就蹭他就好。好，反正你这个新闻标题大师，你就知道什么皇帝把卢哥打得头破血流这种标题。可以再看我。可以开始拍那样奇怪的吗3、2、1的时候再喷哦，3、2、1喷。没有，再一次，再一次，3、2、1喷，再一次。打马赛克就好了，但封面不要做马赛克就好。哦。影片内容打马赛克就行，然后封面不要做马赛克。钟过来。不然昨天吃牛肉汤影片没有办法那个成型。好，各位，为了把去吃牛肉汤没有完成的影片完成，我们现在必须再多加一个。他们突然说要去看那个鹿耳门烟火，但这个很恶心欸，你男朋友自己说我恶心，你为什么把口罩拿下来？你再试啊，你再试啊。阿润评论一下。看到。好，还没看到。OK， 那我们就准备出发去看鹿耳门烟火。对。我们的2位小公主在睡觉呢。那个 Red 的那个口罩真的很可爱。大耳狗。有一个洗台的。没有，继续睡。快到看烟火的地方，期待吗？牛肉汤没吃到，会不会一点烟火都没看到？不会吧？上面有那么累吗？那女生是很容易疲累啊。没有，因为刚刚一直走停停。但那么林北在开车写考。各位，我现在来到看烟火的地方，人到靠背，可以看得出来我现在非常的狼狈。但是这支影片我牛肉汤没吃到，做什么都没做到，然后整个在南部进展都没有，然后在这边等看烟火，我跟个白痴一样，看人啊，我快不行了。我只穿2件衣服，我快不行了。这部影片可能会有点混乱，但是因为皇帝我真的是拍了。好别都笑人，我本来想吐痰给你看，我本来想吐痰的。各位，这里现在他妈应该7、8度啊，更冷啊，受不了了。OK， 各位 OK， 各位，我们总算到了一个比较适合看烟火的地方。适合看烟火的地方。刚刚到底是谁选那边的？刚刚是摄影，那边才能拍到全部。OK， 对。那等一下我们结束之后去吃什么？我现在只想吃东西。我只想吃热的。不要再说牛肉汤了，不会有牛肉汤，它到好像1-2个礼拜过后才会有牛肉汤。现在在等烟火，那各位可能会好奇，为什么只有我跟 Rain？ 因为可能听他。别说了，别再说了。等下回去要革命了。说要陪我来，但是他身体不舒服，我就不强求他来。太温柔了。他身体不舒服啊，不然怎么办？我觉得这是温柔的表现。而且你看，我带大耳狗，所以要温柔一点。今天这部影片从我们没吃牛肉汤开始到现在，我觉得一路都很荒谬。到现在，接下来骑是机车的部分。刚机车还跑不起来，骑1分钟了。那我们现在就是准备烟火，最后好不好？让我们这部影片画下一个完美的句点。希望等下还可以去吃到好吃的东西，不然会崩溃。哦，吊车风火轮。哦，哦，
看完了，怎样？好看吗？看，明年还想来。我操，你是他妈打算每年都来是吧？好看的东西就是要一直看啊。而且我可是有捐香油钱的耶。对，那烟火有赞助到，真的很冷。我们等一下还要骑多久啊？10几分钟，然后回去。我们要先去吃东西。要回去接你男朋友吗？他说给你加赖啦。可以加赖。印尼的义工要跟润加赖，超好笑。OK， 那我们现在先准备要骑车先离开了，这里真的太冷了。然后，对，他们要加赖。What the fuck？这样好看吗？太冷了，那个人已经超越那个好看的程度了。真的，那冷到不值得。先骑车，Go！各位，这一次这支南部 Vlog 呢，我也不知道在拍什么，但是硬是凑成了一集，让你们看一下网红平常的生活到底是什么样子。很少人会公开网红的私生活，关注我 IG 应该也都可以看得到。只是牛肉汤没喝到，然后什么都没弄到，烟火也，我觉得那个位置也真的还好。这次去南部2、3天，我觉得完全没有意义，我也不知道该怎么办，就。如果喜欢我的影片，记得订阅我，大概想来听听，也不用记住 IG。谢谢老弟，我的频道里永远看不腻。那我们下面见啦，大家拜拜。我真帅。